长发的大象才到两个小时。当你说要走，我不想回首的是把我的梦想卖了三两三，这就是我傻了傻了，馒头和红咕噜皮的，赶快把它裹起来啊！谁说我俩的过去尽在不言中？耶，石网鱼爽快不？忘了我曾拥有你，你也曾爱过我。当你留给我，我不开场还是金的。满足的到头来还是梦，别说我俩的世界有太多不同，就说你已经忘了我，你就要今天这个石墨日啊就相当的来死。谁能够告诉我我乖还高付出太多，是郭小友就让我走，撒点毛毛盐，还是消失在我心头。谁曾经提醒我，我的爱没有把握，就当我从来没有过，还是忘了你，忘了我。点赞一条路，基本操作啊！去过。我不想接受的伤痛，爱情到头来还是梦。哦啊，这个原汁原味果然爽快啊！就说你已经忘了我，你就要离开我。这个汤泡啊，绝对爽快啊！你这茶碗怎么挂碗嘛，对不对？快去！还是消失在啊，原汁原味，我是虚无啊，失望。